哦，我最喜欢这样子玩的哦，慢慢收集装备，然后慢慢的一步一步的这样去破关，破关，哦，找到了哦，外侧回廊传送平台就是你啊，对不对 ？OK， 哦，记录点已经存档了哦，我的游戏成就设定在每个地图的记录点一定要找到。哦，刚刚我石魔跑出来，有点吓到我。The slow torture of caged starvation. 活活饿死是那种漫长的折磨，代表说这边很多饿死的僵尸。啊，刚刚咬死我被射了。看一下，我记得可以哎、欸，技能的话，哎、欸，技能一定得用这个来放哦。哦，是这样、哦，哎、欸，范围有这么高吗？范围有这么广哦？干，我被射了。是要怕死不？升等个 ，OK， 啊，点生命啊，青菜鱼啊，然后点这个复苏骷髅，谢谢。我现在人在监牢，然后去找第一层的记录点。哇哦！哎、欸，我发现可以用这招来看路哎、欸！哦，被咬，好痛啊！OK， 现在几等啊？14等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哎呦，有没有发现躺在桌子上面那个僵尸那个吧尸体嘛？要求他们都没有肚子哎、欸，好心，所以他们肠子大概被扒出来吧。快吐了我！哎、欸，哦 ，boss， 我要开门哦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过去！来一个好装备吧，达达。找到了金楼第一层的，是呀、啊。然后我们这次的进度就到外侧回廊好了。哎，是这里吗？不是。
神圣天球，来用。哎，不对，我在干嘛？来回去卖钱啊！啊，找到，找到，金鳌第二层，你好、啊。哦吼！妖秀跑出来，吓死我了！都没好装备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断头台，砍头的。哦，各位有没有发现那边有一把斧头？呜呼！哎 ，BOSS 在哪里？哦 ，BOSS 这只。弯刀。干射杀小，开门。干透了。哦，干！刚刚的叫声你们有听到吗？他就我真很佩服那些，我很佩服那些那个配音员，真的是蛮屌的。哎、欸，刚刚我地上有东西在动、欸，哎，原来是倒影。他某些倒影做的也真的是蛮真实的。应该这边吧。哎、欸，我一直有个问题耶、欸，像他这个，我要怎么过去？对不对？你看这边有路啊，这边没有路啊。啊哦，我首先想，这里没有路啊，啊，我要怎么过去？所以他地图有些有 bug 哎、欸。OK， 找到第二层。所以他有些角度是没有路的，其中不会遇到 bug， 我应该不至于说，遇到那种没有路，然后结果传送点困在一个空那个困在一个区域里面吧，应该不会吧。然后到金鳌第三层，
OK， 看安达利也应该是轻松解决啊，应该啊，理论上来讲应该是啊。对啊，啊你看这边，这个要怎么剪？对啊，这里面有东西啊，各位观众朋友，这里面有东西啊，可是我找不到那个路啊，所以这个之后应该要用传送才可以吧，对不对？要不然就是他原本设定上的 bug 啊。这个应该是他设定上的 bug， 不然就是得，之后得靠传送这样传送过去。咦、欸，好恐怖！哎、欸，我真好奇，住在这种地方的人吗？我们先不管他之前被血洗的画面哦、住在这个地方的人，他们呼吸方便吗？因为地下室通常通风不是说很好，那你在这个地方，你不觉得会氧气很死，会缺氧吧？你看，光是他那个。我觉得他住在这个地方的人应该会觉得会喘不过气来。什么东西？我拿到什么东西？圣骑士的靠背。哇哦！我石头你们看，好好笑、喔。哦，有 boss 啊，难怪。哦，好痛、哦。哎、欸，死了吗？我的佣兵觉得更强了。目前他11等，我14等。看嘛，这边的路到底在哪里啊？特等三叉什么？这个我要留着吗？我记得好像可以给我的佣兵缓慢的攻击速度。我觉得我留着好了，我之后干嘛？哦，要打那个安达利尔。我记得之后嘛，哦，我应该可以给我佣兵组一个新的符文组。OK。哎、欸，好吧，有时候路嘛，都会在你，有时候那个路哦，都会在你要去的反方向。哦，好痛！
哎，烈性药水，我怎么听都觉得很像一种壮阳药，你们不觉得吗？烈性药水，感觉超像壮阳药的、欸。干，这边路也太长了吧？妈的，这些酷的弓箭手是鲁夫是不是啊？鲁夫第一次出现的时候是在一个木桶里面，然后他们也从木桶出现。是这里吧？哦，找到找到，我们到那一次回廊了。哦，记录点应该在中间。对对对对。OK， 这边是什么回廊？哦，好恐怖！啊，我被打。靠，他是专打我就对了。哦，我怎么觉得他从这之后里面的气氛变得更诡异了？有感觉有变得更诡异，二等的什么鬼东西啊？棉布甲不要。哎，有怪，有 boss。法力药剂一定要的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觉得还是要一点法力药剂啊，不然的话到时候扩兵来不及召唤，我就屌爆了。然后就真的，哇靠，屌爆了！干，你还在那边？虽然说我会吸血，可是因为我伤害本身就不高，所以我好有吸跟没吸是一样的。但我是有在吸血，但是我的伤害其实不高啊。这匕首，伤害也没说很。这我目前在普通难度，那等级当那个达到装备嘛，那等级当然不会好到哪里去。啊，不用 ，boss，欸，那叫什么骨灰？爆呗！哎，真是骨灰，要爆要爆要爆！各位观众朋友要爆！哦吼，爆了！看一下哦，一个手套，加一敏捷，加啊心提还轻啊！哎，哦，我上次好像忘记卖装备了。然后我们以前会去研究一下这个，我们以前会去研究一下他地上的一些尸体。我看一下哦，他重置之后，他的一些地上一些尸体有没有很屌？应该很屌吧？把这耶，哎，有苍蝇在飘，哎，哎呦，这个不能拉近，好吧？我觉得他以后优化可以把那画面做到可以拉近。然后这边是哎，这边是地下墓穴。OK， 我先把这边的怪清清，我先练点经验值好了。现在目前14等。哎，没啊。OK， 好吧，那就准备去地下墓穴啊。I sense a demonic presence here. 他感觉到有个强大恶魔，就安达利尔啊。哎，我发现，各位看一下他们的这个尸体的嘴巴，哎，这什么怪啊？哇塞，他好像那个老鼠哦，欸，超像老鼠的，欸。先等，点破冰啊，破冰一定要点满的啊，哦，点体力啊。
还复活，还复活。打不痛。哇哦！OK， 以我的直觉嘛，应该是在你们觉得在哪一边呢？我想一下哦，应该是在右边吧。哦，这石像鬼，这是什么石像鬼陷阱？它那个好像我记得一些建筑物的。建筑类的怪物嘛，好像不会受到诅咒影响吧？我记得是这样。如果有错的话再纠正一下。哦呦，有感应啊！拿一下烈性药水。哦 ，BOSS。哦，大型符咒，这个我喜欢。哎，僵尸头颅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那僵尸头颅，我看一下会不会有什么？这个是。哦，这个是盾牌啊，我看一下哦，加一，这个没有比较好哎，我先回去清爆一下。侠盗营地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叫罗格营地耶，叫罗格营地比较贴切一点啊，对不对？这卖掉，哎，为什么他这钱都会卖的特别少啊？好怪哦，现在我记得以前法上都可以卖的价格都还蛮高的啊。然后这个附身窟哦，这个，这个先留着好了。等一下，我去找一下迪卡凯恩。我记得以前那个法杖都可以卖蛮高价钱的，一把至少几千块，有的甚至几万块都有。哎，这个卖掉，这个卖掉，然后这个也卖掉，烂透了。然后这也卖掉，好，然后这个卖掉。这打击恢复我觉得也没什么用，不过我觉得之后我练其他职业的话，我可以给其他职业用，因为吸血是最重要的。抗吸血很重要，不是最重要啊，很重要，这样说法可以吧？哇，我嘴巴咸咸的，因为我嘴巴咸，因为我刚吃完早餐。哦，爆了！好吧，右边没有。哦，怪来了。哦，他叫鼠人。哎，有这个怪吗？我记得以前有鼠人这个怪吗？我好像记得没有哎。以前应该是没有鼠人这个怪吧？下鼠人，哦，第二层在这里。OK， 那我们再要去找那个找记录点。加伯，打开哦！哦，来了！哦，找到！哇靠，这次进度这么快啊 ！OK， 全部的记录点都已经找到了。
OK， 往这边走。没有怪。什么东西？哦，哪来蜘蛛啊？干！哇靠，这蜘蛛看起来更真实了。妈的，谁密我啊？哦靠，这蜘蛛，欸，超真实的，欸，啊，这蜘蛛整个超真实的，不是我要讲，有 boss。我要水，谢谢。干嘛用一 K 把 K 爆？就像在 K 小孩一样。欸，小型符咒，加八生命，勉强先给拿一个，比如勉强先拿一个用。哇靠！那蜘蛛，各位你们看，那蜘蛛超吓人的，欸。欸，走这边才对。这边没有。哦，哟，各位，超大蜘蛛，欸，哎，咦。而且还有各种不同颜色，真他妈有够恶心。好吧，我决定封面图就用这个，好不好？耶，yeah ，我看了都觉得有点毛。而且那蜘蛛本身又是毛的，毛蜘蛛。干，好痛啊！冰冷强化，要离他远一点。哇靠！就算是冰冷强化，我全部我扩兵都全都被冰冷了。哇哦！小型盾，我要拿吗？我应该是不用拿吧？看一下这是比较好啊。第三层，哦，靠北，他原来在这里哦。OK。